重要的问题。我们知道在我们舞蹈当中，尤其是摆荡舞当中，中段起着最核心的位置，这个核心时时刻刻会告诉女伴你要去做什么，而不是我们的腿来了，重心压上来了，才告诉她你要后退，这已经晚了。所以我们有一个预先告知，然后一起运行，预先告知一起表现，预先告知一起下降。这有一个预先，这个预先就是我们所带的信号，这是在运动当中所带的信号，在伸展上面所带的信号，也来源于男士整个身体的膨胀和挤压，膨胀都一样。我们先说运动当中的信号从哪里来，你先看我摆荡舞，从侧面给你看，现在我要开始带舞伴后退，男士去做前进，我不会直接去前进，这就叫没有预知。我要给到什么，你看我在重心放下的时候给到驱动，同时你看我的第一中心和我肋骨的部分会有一个告诉你，这是男士的中段，我从侧面应该看得很清楚，告诉你我要推了，后吸的时候我要告诉你我要退了，我要告诉你我去了，我告诉你我退了。从侧面应该看得到我中段有着先行的信号，如果没有，我一起去一起退，女士就跟着你倒过去扑过来，这就叫中段不会引带前进后退。那么向旁呢，我的中段会提起来，不是腿去，这样的向旁是没有信号的。我们向旁你看拎着臀大肌，提着胯尖，拎着给舞伴一个指定的位置，你要到达这么高，要到达这么远，这就是我们中段给到摆荡的信号。当摆荡以后我们要做什么呢，我们会做踩地，会做拉伸，会做向前，这就给到女士的伸展信号。所以男士都是从核心的位置给到启动，给到摆荡，给到伸展的信号，这就是男士中段放射到各个部位引带女伴的信号所在。其实这个信号都有规律性的，特殊的舞步会有一些小小的不同，但是呢大体都是一样的。在探戈舞当中的中段和我刚才做的不一样，我刚才做的是去，然后探戈不是，探戈是去脚，腰向后吸，反的。你看我做探戈了，好，我要向前了，我去脚，可是我的腰在后面，然后再去，我去，我要后退了，我的膝关节向前的，腰在后退，然后后退，膝关节向前的，腰在后面，然后前进，膝关节在前，腰在后，然后后退。这是探戈在启动前信号与摆荡舞不同腰部的处理问题了。女伴搭好架型以后是在这个位置，男士给到一个撑力，把女士给到了左空间，男士给到撑力，女士就给到了左空间去。好，起始步的时候移过来，底盘尽量不转，为什么，方向器在上面，所以女伴就跟随方向器转，下面也转得很少的，回来以后方向器转，下面转得很少，下面一转就错了，方向器，然后怎么样，主力腿要掌控我的重心，不能怎么跳呢，不能女伴就孔同孔同孔同，这就完了哈。我们一样的要掌握住重心，好，从这儿
掌握重心，掌握重心，我始终出镜了，我始终给到脚和脚之间的一种粘性，不能孔孔孔孔，女伴千万不能这么做，晃过去晃过来，那孔孔就走了，这样女伴就很差。女伴也是跟男的一样，脚和脚之间的接替，就像我们这个腿的力量推过来了，我到中间去接，把它拿过去，这是身体，这个脚把身体推过来了，这个力量接住拿过去，它不能这样，不能这样去跳舞。但是我们这种空跳舞的人占98%，有几个脚上是这么连贯这么好的呢？你想一想，你看到有几个，那就是国家的高手，国际的高手，国际不说了，国内的职业 A 组的，职业组的，好的，一般的都不会的，都是孔孔孔孔，他脚之间他拉不住，拉不住，他脚之间的力量交换不了，全是孔孔孔孔，所以这也孔孔，那孔孔孔孔孔孔就这种，这种基本。